你真好当，偷吃点心。冰杖比金牙更 crazy。尝到苦头了吧？尝到苦头了吧？你真好胆，偷吃点心。大自然只会为我停留。冰杖比金牙更锐利。最尾整下就得噶啦，嘿嘿。火焰与鲜血，尝到苦头了吧？
最尾整下就得噶啦。火焰与鲜血，大自然只会为我停留。有很多的骨头可以啃了。我想想，什么？你真好打，头也点心。这是一趟危险的旅程，不要太梦。最尾整下就得噶啦，嘿嘿。哇塞！生命不该遭到囚禁。没了，
你好可爱啊，真的。知道科多班恩为什么这么做吗？你好可爱啊，真的。尝到苦头了吧？抱歉，我们没有墨水。
两个小鬼不嫌少，最尾整下就得噶啦。想知道蝌蚪白鹅为什么这么有名吗？输到毁咗啦！科考尔，进攻！科考尔，进攻！科考尔，进攻！真是美味的派对。哈，卖差了。屏障比金牙更锐利，屏障比金牙更锐利。
出口伫这边啦。朱眼家族已经灭亡了，但我还没死。想知道科多盘龙为什么这么有名吗？有很多的骨头可以啃了。尝到苦头了吧？没办法绕过，就只好穿过去。突破口，冲进突破口。出口伫这边啦。谁就是我的主马？我是愤怒收割者。
金快要没了，好点点心。要做什么？我不能做。鬼退！冲进突破口！